中国航天员为何能享受副国级待遇？他们究竟有多特殊？大家好，我是启明，本期话题航天员。所谓航天员享受副国级待遇，主要指的是在安全警卫方面。由于航天员的身份太过于特殊和宝贵，同时也容易受到敌对势力的关注，所以国家给予航天员二级警卫的待遇，在我国主要有四个等级的警卫标准，而二级警卫通常是针对副国级领导的高标准护卫等级。航天员享受的二级警卫包括哪些措施？其在工作时所居住的航天员公寓会被确定为军事管制区域，拥有24小时的警卫巡逻，并设置有实时的监控系统和精密的报警装置。同时，在航天员返回地球后，因身体状况需要前往疗养院进行疗养的过程中，也会有大量的军警进行严密的贴身护卫，并在疗养所外进行严密的把守。即便是在特殊情况下的外出住宿，也是选择视野宽广、便于部署岗哨和警卫的开阔建筑居住。航天员还享受哪些高标准的待遇？其本人和直系家庭成员可以获得在住房、医疗以及教育、通行等各个方面的优待，几乎所有较大支出的生活成本问题都有相应的优惠政策解决，比如分配住房、子女配偶符合条件特招入伍等。日常也有相对丰厚的薪资补贴，另外在完成航天飞行任务后会得到一笔现金奖励，而这个奖励是由当地政府和载人航天基金会提供，用以表扬他们为国家航天事业做出的巨大贡献。